今天给大家讲一部有关超自然的悬疑惊悚片，它没有恐怖画面，但却能让你浑身颤抖不寒而栗。试问，如果世间真的存在有高维生物，那么我们又该怎样和它沟通呢？故事开始，男主尼克是小岛的一个普通居民。这天他肚子饿了，想出海钓鱼，可殊不知一场灾难却悄然降临。不久后，小船在一片海域停了下来，尼克则拿出网线开始钓鱼。这时周围忽然冒起了浓浓白雾，诡异的气息也瞬间吞噬了整片海域。尼克表情凝重地望着前方，他还从未遇见过这样的情况。恍惚之间，一艘小型游艇突然出现，不过看样子好像是随波逐流，这下让尼克感到了困惑。如此糟糕的海况怎么没人操舵呢？尼克靠近船身仔细观察，依然没有听到上面有任何动静。好奇心的驱使下，将小船停稳靠牢。尼克朝着船舱喊了几声，可喊了半天也没收到丝毫回应，顾不上会有什么危险，尼克决定爬上游艇一探究竟。然而正是这个无心的举动，却让他不知不觉中掉入了深渊。甲板上的确没有人的影子，可诡异的是船舱里也是空荡荡的。尼克随便看了看现场，发现这里一切井然有序，就好像主人刚刚离开一般。这时尼克看到了一个对讲机，于是赶紧打开频道呼叫救援。他猜测船的主人可能已经失踪，所以现在求救才是正确的做法。可惜此时的信号非常的差，尼克也只好无奈的选择离开。回到甲板上，诡异的事情又一次发生，自己刚才拴紧的小船竟然不见了。意识到不妙的尼克急忙返回，他想利用船上必备的望远镜，然后试图搜索周围小船的踪影。遗憾的是，外面除了大雾什么都没有，而这也让他不得不放弃了寻找。也不知道过了多久，外面的迷雾开始慢慢消退，尼克则赶紧端起望远镜继续查看。一望无际的海面上依然没有收获，显然想找回小船是不太可能了。事已至此，尼克只好开始启动发动机，试图想驾驶游艇先回到岸上。然而发动机却无法启动，眼下也只能再想其他办法。所幸自己有着丰富的航海经验，尼克很快找到地图并确定了具体方位。于是游艇的风帆被撑了起来，整个船只也瞬间有了动力。尼克来到船长的位置，他知道要不了多久便可回家。这时一阵尿意突然袭来，尼克随即来到船舷准备方便一下，可奇怪的是平稳的游艇突然晃动，以至于让他瞬间掉了下去。还好自己的反应够快，尼克用力抓住旁边的护栏，然后用臂力把自己拉回了船上。这番经历让尼克不敢再去船舷，只能老实的去船舱厕所方便。可他刚刚进去没多久，厕所的门却突然自动关闭了。尼克以为是船体摇晃并未在意，直到他离开时才意识到了问题。此时的尼克发现无论怎么用力，房门就是纹丝不动无法打开。无奈的转身寻找趁手工具，并顺势打开了一个柜子，只见上面有几道明显的血痕，似乎这里曾发生过不好的事情。来不及思考太多，尼克赶紧翻出了一把剪刀，然后蹲下来想拆开把手的螺丝。不出意外，这个方法难以凑效。而就在尼克一筹莫展之际，外面的对讲机却突然响了起来，里面正有人警告游艇必须调转路线，否则就会和货船发生碰撞。尼克听后爬到窗户上一看，远处果然有一艘货船正快速驶来，这下让尼克感到了恐慌。他再次使出浑身力气，试图想依靠蛮力撞开房门，可惜这厕所的门实在太厚，尼克根本不能动它分毫。为了活命，尼克不得不强制自己冷静下来。他急中生智，把手伸出窗外，四处摸索后抓到了一根缆绳，用力拉扯，得知另一头非常牢靠。于是他把拉进来的绳头系成一个疙瘩，然后用力地扔到了外面。原来他想借此干扰发动机，而绳索也果然卡住了螺旋桨。这种方法虽然让船只停了下来，但也让尼克不小心刮到了脖子。强大的力量直接把他吊在空中，分秒间便夺去了他的行动能力。眼见自己就要被绳索勒死，尼克胡乱摸索找到了一根铁钩，并本能地用钩子挣脱了束缚。然而未等他站稳呼吸几下，外面的货船已经猛然撞了过来。片刻之后，尼克迷迷糊糊地醒了，看样子货船并没有撞翻游艇，顶多也只是剐蹭了下船体。虽然尼克侥幸捡了一条性命，但他依旧无法出去。这时外面好像传来了什么声响，尼克急忙查看怎么回事，摸索后发现是刚才扔出去的绳子，看裂痕好像是被某种力量扯断了。感觉不对劲的尼克爬到窗户，却惊讶地发现游艇竟然开始了自动驾驶，并正朝着一片乌云密布的海域出发。此时被困的尼克只能听天由命，他不知道自己能不能躲过风暴。很快外面响起了阵阵雷鸣，紧接着便是恐怖的倾盆大雨。小小的游艇在风暴面前不堪一击，没多久船舱就被灌进了大量海水。无奈的尼克为了活命，只能用绳子把自己吊在高处。也不知道过了多久，尼克再次躲过了一场致命灾难，但此时的水位已经淹到了脖子。稍作休息后，尼克潜入水中想试下被浸泡的门锁，可谁知仅仅是轻轻一拧，门把手竟然可以转动。尼克看到后用力一撞，终于让他逃出了厕所。来到外面，尼克望向大海享受阳光，庆幸自己总算是出来了。意识到现在的危机还未解除，于是尼克决定修补游艇，因为眼下游艇才是唯一的希望。经过一番搜索，他找来一块电池接上水泵，并顺利解决了积水的问题。而就当他忙活重振旗鼓时，不远处却驶来了一艘巨型货船。自知货船是更大的希望，尼克毫不犹豫地抛弃了游艇。他想游过去抓住这个大机会，可未等尼克没走多远，身后却传来了丝丝凉意。下意识地回头查看，
却惊恐地看见游艇竟然跟了过来。这个船只好像被赋予了生命，他似乎很生气尼克抛弃了自己。只见游艇突然急速前进，并直接撞翻了尼克制作的小船，被迫无奈的尼克跳水逃生，这才堪堪躲过了一劫。随着天色越来越黑，无助的尼克渐渐地感到了后悔，自己不但没有追上货船，还很不幸地丢失了游艇。而就在他苦苦支撑快步行时，白天的游艇竟然鬼魅般的回来了。如此诡异让尼克感到害怕，但求生的本能还是让他重新爬了上去。进到船舱，尼克随便找了一块被子，然后裹住身体，不知不觉地睡着了。第二天一觉醒来，尼克发现房门是关着的，他走过去拧了拧把手，竟然他奶奶的又被锁死了。疲惫不堪的尼克突然想到，会不会是有人在整蛊自己？这时厕所突然传来了奇怪声响，尼克急忙过去查看，并在马桶上方发现了一个暗道，他试着搬了搬，竟然可以打开。而当尼克钻进去一看，暗道的另一头正通向船的外面，看来想要离开只能通过这里。尼克急忙爬了进去，可殊不知此举又掉进了一个陷阱。很快发现上面的窗户是锁着的，尼克拉了半天也未能打开，而想要回去时才看到暗道已经关闭。此时尼克的心态彻底崩了，也已然相信一定是有人在整蛊自己。愤怒的尼克开始疯狂挣扎，他使出浑身力气想要撞开窗口，可惜一切都只是徒劳。最终尼克绝望地选择了放弃，任由死亡一点一点的到来。这时游艇好像停止了运行，紧接着关闭的暗门也被缓缓打开。尼克不可思议地看着眼前的变故，但也来不及多想，便急忙钻了出去。正如自己的猜测一样，船舱的门竟然可以打开了。来到外面，尼克惊喜地发现已经可以上岸，于是慌忙逃离了可怕的游艇。脚踏实地的尼克再次重燃斗志，他决定找出该死的变态讨要说法，一定是有人在远程操控着游艇，不然自己怎么会遇到这么多巧合呢？然而尼克转了半天也没有找到人影，回头却看见刚才的游艇又跑了。气急败坏的尼克下意识地追逐查看，不曾想一个熟悉的门洞出现眼前。而当他疑惑地走进去摸索，却无比震惊地发现自己竟然到家了，不知不觉回到了一开始出发的地方。看着自己的小船就安静地停在岸边，尼克这才恍然明白了一切。原来那艘游艇竟然是传说中的鬼船，自己也不经意间的被鬼船戏耍了。至此本片结束。